加密货币轻松交易，开始之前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想要免费学习交易技巧、技术指标和心态养成，下方连结私讯我，让我们一起学习、一起成长、一起赚钱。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我最常用的交易工具之一——斐波那契回测 （Fibo）。那 Fibo 这个工具呢，我只会用在趋势盘，因为如果你要用在盘整区间内，你就会发现，第一个你很难会画得出来，第二个你会在这个区间被刷来刷去。那它主要呢是可以在一段的趋势中找到一个回撤的位置，也就是市场愿意给我们一个比较好的价格，让我们去做进场。假设今天这一段上涨，我们把 Fibo 拿出来，摆荡低点到摆荡高点的位置连起来，它有回调到 0.382、0.5 或是 0.618 这几个价格或是这个区间内，并且 K 棒做了停留，产生了多头排列组合，那我们就可以去进场做多。那这个 0.382、0.5、0.618 什么意思？这三个数值啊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 0.382 是一段上涨过程中趋势很强的回调位置，0.382 最强，再来呢 0.5 偏强， 0.618 我就会把它判断成偏弱。那下跌的话也是一样，当今天一个下跌行情走出来，摆荡高点、摆荡低点出现了，我们把 Fibo 拿出来用，摆荡高点连到摆荡低点。当今天价格回调到 0.382、0.5、0.618 这几个价格或是区间，并且 K 棒做了一个停留，还有空头的排列组合，那就是我们去进场做空的机会。刚刚说价格要做停留，并且有一个多头或是空头的排列组合，你可以参考这张图或私讯我领取。那你会看到我的斐波那契回测的数值啊，除了有 0.382、0.5、0.618 之外，还有负的 0.382、0.5、0.618。这个负是什么意思？你可以去观察，假设今天这个价格走了一段行情出来，回调到了 0.5 这个位置，那它大概率有可能会去这个负的 0.5 的位置，也是我们在讲的力道返还。那但它没有一定会到，因为今天价格做了回调，我们做了进场，第一个你要看的就是这个前高的位置嘛，也就是这个零的位置。零的这个位置过了之后，再去看我们要的目标位。那我们以现在的盘面来做范例。今天这个价格走了一个很明显的下跌出来，当这根 K 棒绿 K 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去找到我们的摆荡高点跟摆荡低点，把这两个位置连起来。这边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，它在 0.382 的时候做了停留，并且红 K 吞噬了回撤 0.382 的这根绿 K， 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去进场做空的好机会。假设这个红 K 收盘进场，那我们的止损呢就可以守在 0.5 或是 0.618。那止盈位也是我们刚刚讲的，今天它已经过了这个零的位置，那我们就可以期待它去负的 0.382。所以最后价格有没有来到负的 0.382？ 有吗？好，那我们可以再看一个，我们找一个做多的机会。这边有一个很明显的上涨，我们可以来量量看这段价格的斐波那契回撤反应如何。一样把摆荡低点跟摆荡的高点连起来。今天价格回到了接近 0.5 的位置，好，那这根就是我们的讯号 K， 这根出现之后，我们可以考虑去进场做多。那止损的价格你一样可以摆在 0.5 或是 0.618。那我们会期待它今天回撤了 0.5， 看会不会去负 0.5。今天突破了零之后，价格是不是有顺利来到我们的负 0.5 位置？所以斐波那契回撤不要再只会拿来用进场，它也可以拿来做止盈的参考位置。